大家好，是阿星。连续刮了2天的大风，没法出来收网。那今天早上这个看起来风浪就小一点了，出来收一下。虽然是小，感觉还是挺大的。Các bà thoát được bằng hai chỉ đau lưng lên được bằng vé sọc kia. Lũ này săn đây theo lũ này không lũ mấy这么多你们还大苍蝇哦对吧收获不错对那条可能有个10斤左右最后一把风浪大的不好弄哇哦，是吧？刮大风就是不一样，冒雨，瞧哈，啊，好多货。
准备回去了，船太晃了，风浪也大。终于有收获了，回来了，满餐。10多斤啊！松花是不错的了，还有鲈鱼、剥皮鱼，不多，可能有个几斤了。死了，这个不怎么新鲜，主要这条是可以的话，新鲜的话，这条就这个几百块了。然后这大黑牛，这条可能也有个5、6斤。那条鲈梅6斤半，柠檬鱼28斤，还挺不错的。还有其他杂鱼的，挺多的。今天收获就几千块，就不在话下了。好了，那视频就这样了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